2025上海国际车展，制药汽车带你抢先看新车。怎么样？我身后的这台深蓝 S09怎么样？后边牌子上也写了，左手深蓝超级增程，右手华为乾坤智能。但是除了咱们熟知的超级增程和足够智能的华为的整套系统之外呢，这台车其实它在内部空间方面也是有很多亮点存在的。那还是老规矩啊，咱们来先看一看这台车的外观设计方面。作为一台车长超过5.2米，轴距超过3.1米的这种 SUV 车型来说，我站在它身边，这种体量感还是相当强的。而且呢，这台车还使用了一个双色车身的设计，是不是想到了某些豪华品牌的旗舰 SUV 呢？另外呢，再加上这台车车身侧面21英寸的轮毂，以及新能源的原生平台足够长的轴距，就让这台车的侧面看起来也相当的饱满。即便它拥有一个侧面足够大的第3块车窗，也不会让这台车看起来就是头重脚轻的感觉。那接下来咱们到车内看看这台深蓝 S09还有什么秘诀。那我坐进这台展车的第一感觉就是它的主驾座椅真是太舒服了，整个这种前柱相当软和，坐起来就跟坐大沙发的感觉似的。而且这个时候它还开着主驾的座椅按摩，我视线的前方是深蓝家族非常标志性的这种无仪表的设计。整个在长途驾驶的过程中，我觉得这种开阔的驾驶视野一定能够带来非常舒畅的驾驶心情。另外，剩下的这些功能的实现都是通过我面前这2块15.6英寸的双联屏执行出来的。就比如对它进行很多的语音控制，它能够很快的去理解我说的意思，然后完成我想要的指令。其实这台车的重点呀，不在主驾和副驾，而是在它的第2排和第3排，因为它是一台大6座的 SUV。第2排像小桌板、全景天幕，还有一个娱乐屏幕，这些都算是目前这个尺寸的新能源智能 SUV 的一个基础配置了。那细心的朋友可能发现，这台车在这个区域还有一个金属的滑轨。没错啊，它是带一个移动中岛的，也就是说前方的这个岛台是可以完全移动到第2排乘客的这个位置。作为家里的女主人在这边看护宝宝，那这个位置呢，又有一个零下6度到零上50度的冷暖箱，能够保存孩子的一些母乳啊，或者是小零食什么的，同时也可以把它作为一个桌面来照顾孩子。那这个时候，主驾就和副驾形成了连通。另外，这台车的第3排，刚才我也实际乘坐一下，整个腿部空间包括头部空间还是相当充足的。反正乘坐一个像我这种1.77米的成年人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，并且这台车的第3排是能够完全的折叠到后备箱下方，形成一个纯平的空间。这个时候，它的尾箱空间就瞬间拓展到了1400升。按照这样的一个尺寸，我们平时像买一个55寸电视，能够轻松的放到这台车的后备箱里边。那如果把第2排座椅再折叠之后呢，它就变成了一个1.9米的双人床。如果我们一个人在工作日想在车里边去休息的话，那可以把它的副驾头枕摘掉，然后和第2排的座椅进行打通，这个时候就变成了一个1.8米的单人床。怎么样？这台车的空间是不是可以用百变来形容了？那最后呢，再来说一说大家比较熟悉的这台车的超级增程和华为的乾坤智能。未来这台车正式上市之后，将会提供2驱和4驱2个版本的车型，其中2驱版本的纯电续航能够做到220公里，而4驱版本车型的纯电续航里程能够做到210公里。至于油耗方面呢，咱们直接就说馈电油耗，2驱版本的车型的馈电油耗能够做到5.6升每百公里，而4驱版本车型的馈电油耗能够做到5.9升每百公里。但不管怎么说啊，对于这样一个大家伙来说，5字开头的油耗成绩已经足够让咱们给它竖一个大拇指了。另外，关于华为乾坤智能这一方面呢，像端到端的驾驶辅助的功能，以及各种泊车功能，还有整套的鸿蒙座舱等等，这些都不用我说了吧，绝对是 No.1这样一个水平。那各位，你们觉得这台深蓝 S09最终的定价放在多少钱会合适呢？可以在评论区互动留言。